深夜3点，我又被咳嗽声惊醒了。连续1周，每到这个时间，楼上就会传来剧烈的咳嗽声，像是有人在用力咳出肺液一样。我翻身下床，摸到床头柜上的电子体温计，习惯性地夹在腋下，显示屏亮起38.7摄氏度。我皱了皱眉，昨天晚上明明是36.8摄氏度，怎么突然发烧了？伸手摸摸额头，并没有发热的感觉，可能是这个便宜货不准吧，毕竟只花了29块钱从网上买的。重新测量，这次更仔细一些。3分钟后，屏幕显示38.7摄氏度，一模一样的数字。我有些疑惑，但困意很快占了上风，把体温计放回原处，倒头继续睡。第二天早上，我习惯性的再次测量体温，36.5摄氏度，完全正常。看来昨晚确实是体温计出了问题。但奇怪的是，从那天开始，每当我在深夜3点醒来测量体温，显示的都是38.7摄氏度，而其他时间测量温度都很正常。起初我以为是体温计的电池电量不足，换了新电池后依然如此。后来怀疑是传感器老化，又买了一个同样型号的体温计，结果2个体温计在深夜3点显示的温度完全一致，38.7摄氏度。这让我开始认真对待这个问题。我在手机上下载了一个记录软件，开始详细记录每次测量的时间和温度。很快，我发现了一个令人不安的规律：每天深夜3点到3点半，无论用哪个体温计，无论我的身体状况如何，显示的温度都是38.7摄氏度。而过了3点半，一切又恢复正常。这个发现让我彻夜难眠。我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在那个时间段发烧，但身体没有任何不适感。于是我尝试用传统的水银体温计对比测量，结果水银体温计显示36.6摄氏度，而电子体温计依然是38.7摄氏度。问题出在电子体温计上，但是2个不同厂家生产的电子体温计怎么可能出现完全相同的故障？为了搞清楚这个问题，我决定深入调查。首先，我查看了体温计的说明书和包装盒，这是一款叫做智能健康管家的产品，声称具有蓝牙连接和数据上传功能。包装盒上印着一个小小的 Wi-Fi 图标，我之前竟然没有注意到。难道这个体温计一直在连接网络？我打开手机的蓝牙搜索，果然发现了一个名为 Temp Monitor 3847的设备，数字3847让我心中一紧。38.7，这不正是那个诡异的温度值吗？我尝试连接这个蓝牙设备，需要密码，试了几个常见的密码都不对。最后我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输入了3847，居然连接成功了。连接后，手机自动下载了一个名为健康云的应用程序。打开应用，我看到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界面。一张地图上密密麻麻地标记着无数个小点，每个小点旁边都有一个数字。我放大地图，发现这些小点对应着我所在小区的每一栋楼，每一个住户，而数字正是体温数据。我找到了自己的位置，
6号楼3单元1201室，旁边的数字在实时变化，36、6摄氏度、36、7摄氏度、36、8摄氏度。这个体温计不仅仅是在测量我的体温，它在监控着整个小区所有人的体温数据。更令人恐惧的是，我注意到地图上有一些红色的标记，点击其中一个，显示的信息让我不寒而栗。目标：张某某，5号楼2单元603室，体温异常记录，连续7天深夜高温38、9摄氏度状态，已处理。已处理，这是什么意思啊？我立即想到了楼上那个每天深夜咳嗽的住户。查看地图，6号楼3单元1301室也被标记为红色，显示体温异常记录，连续14天深夜高温39、1摄氏度，状态处理中。处理中。难道楼上住户生病了？还是说……我不敢继续想下去。第二天一早，我敲响了楼上1301室的门，没有人应答。我又敲了几次，依然没有反应。奇怪的是，昨天晚上我还听到了咳嗽声，今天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下午，我在小区门口遇到了保安老李。老李，1301室的住户怎么样了？我最近总听到咳嗽声。老李看了我一眼，神色有些古怪。1301室，那房子空着呢，已经半年没人住了。不可能，我每天都听到咳嗽声。小伙子，你是不是压力太大了？1301室的老王去年就搬走了，房子一直空着。我愣住了。如果1301室没人住，那么每天深夜的咳嗽声是从哪里来的？回到家后，我再次打开健康云应用，6号楼3单元1301室的标记依然存在，体温数据还在实时更新，39、2摄氏度、39、3摄氏度。但是如果房间里没人，体温计是在测量什么？我决定深夜去1301室看看。晚上2点50分，我悄悄来到1301室门前，房门紧锁，从门缝里看不到任何光线。我把耳朵贴在门上，没有任何声音。3点整，咳嗽声准时响起，但是声音不是从1301室传来的，而是从我身后。我猛然转身，走廊里空无一人，咳嗽声却在继续，似乎就在我耳边响起。我掏出手机，打开录音功能，但是录音文件里除了我自己的呼吸声，什么都没有。这时，我口袋里的体温计开始震动，拿出来一看，屏幕上显示着一行字：目标确认，开始监控。我的血液瞬间凝固了。这个体温计不仅在测量温度，它还在识别和锁定目标。恐惧让我几乎整夜未眠。第二天，我决定彻底查清这件事的真相。我重新仔细研究了健康云应用。通过一番摸索，我发现了一个隐藏的管理员界面。令人意外的是，这个界面的密码竟然是我的身份证号码。登录后，我看到了更多令人震惊的信息。智能健康监控系统 V2、3，其覆盖区域全市47个小区，监控目标23、847人，异常体温预警1、247人，高风险目标89人，已处理目标34人。
系统页面显示，这是一个庞大的健康监控网络，所有购买了这款智能健康管家体温计的用户，都在不知不觉中成为了监控对象。更可怕的是，我发现了一个名为处理记录的文件夹，点开后，里面是一个个详细的案例报告，案例编号 HC2024-0156，目标李某某，32岁，程序员，异常指标连续30天深夜体温异常，疑似感染未知病毒，处理方式定向投药，状态监控，结果目标于第35天停止异常体温反应，处理成功。案例编号 HC2024-0178，目标王某某，45岁，教师，异常指标体温数据显示免疫系统异常，处理方式环境干预，生活习惯调整引导，结果目标于第42天恢复正常体温模式，处理成功。我越看越心惊，这些报告显示，一旦被系统标记为异常目标，就会受到各种形式的处理，而所谓的处理方式，包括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被投药、被调整生活环境，甚至我翻到了最后几个案例，看到了让我毛骨悚然的内容。案例编号 HC2024-0203，目标张某某，28岁，记者，异常指标连续调查智能健康监控系统，对项目构成威胁，处理方式物理隔离，结果目标已转移至专用监控设施，威胁解除。这时我突然意识到一个可怕的事实，我现在正在做的事情和案例 HC2024-0203 中的张某某一模一样。我立即想要退出系统，但是页面弹出了一个警告框，检测到异常访问行为，已记录用户信息，用户李明，身份证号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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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号，威胁等级高，处理建议立即启动物理隔离程序。警告框下面还有一行小字，您的异常行为已被系统记录，相关人员将在24小时内与您联系，请保持冷静，配合处理。我的手开始颤抖。24小时，也就是说，明天这个时候就会有人来处理。我必须立即行动。首先，我把所有能找到的体温计都拆掉了电池，并用锤子砸烂了芯片，然后删除了手机上的健康云应用，清空了浏览器缓存，恢复了手机出厂设置。但是我知道，这些措施可能都没用。既然对方能够监控这么多人，肯定有更先进的追踪手段。我决定离开这个城市，收拾了几件简单的行李，带上现金和身份证。我准备连夜离开，但是当我走到小区门口时，发现了一个令人绝望的事实：小区出入口都有人在值守。那些人穿着普通的衣服，看起来像是路人，但是他们的眼神都在警觉地观察着每一个经过的人。其中一个人的手里拿着一个小型设备，屏幕上显示着什么。我躲在绿化带后面观察了一会儿，看到一个住户从门口经过时，那个设备发出了轻微的低声。那个人立即抬头看了住户一眼，然后低头在设备上操作了几下。这些人在用某种设备识别和追踪小区里的每一个人。我不敢从正门离开，只能寻找其他出路。小区的后门
通常只有垃圾车和维修车辆会使用，而且监控相对较少。凌晨4点，我悄悄来到后门，果然这里没有人守着。但是当我准备翻越围墙时，口袋里突然传来了熟悉的震动声。我掏出手机，屏幕上显示着一个陌生号码的来电。我犹豫了一下，还是接了起来。李明先生，您好，我是健康监控中心的工作人员。电话里传来一个温和的女声。我们注意到您最近的健康数据出现了异常波动，希望能够与您面谈，为您提供更好的健康服务。我不需要什么健康服务，我压低声音说道。李先生，我们理解您的担忧，但是请相信，我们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公众健康安全。您发现的那些信息确实涉及一些机密内容，但请您不要恐慌。女声依然温和，但是语气中透露出不容置疑的坚定。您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小区后门附近，对吗？请不要试图逃跑，这样只会让情况变得更复杂。我们的人员马上就到，请您配合。我的心脏几乎停止了跳动，他们一直在追踪我的位置。李先生，您不用害怕，我们只是想和您谈谈，解释一下情况。您所看到的那些案例，并不是您想象的那样。我没有继续听下去，直接挂断了电话，同时将手机关机。但是我知道，即使关机也没用。现在的智能手机，即使在关机状态下，也可能被远程激活。我把手机电池拆掉，扔进了垃圾桶里。就在这时，小区后门外出现了2辆黑色的车辆，车门打开，下来几个穿着便装的人，他们手里都拿着类似平板电脑的设备。我立刻意识到自己已经被包围了，我别无选择，只能主动走出藏身的地方。李明先生，您好。走在前面的是一个30多岁的女人，正是刚才电话里的声音。我叫陈医生，是健康监控中心的项目负责人。我知道您现在很恐惧，但是请相信我，我们不会伤害您。我警惕地看着他。那些被处理的人呢？他们现在在哪里？陈医生微微一笑，看来您确实看到了很多信息，请跟我们走，我带您去看看真相。我没有选择，只能跟着他们上了车。车子开了大约半小时，停在了城郊的一个现代化建筑前。建筑外观看起来像是一个医疗中心或者研究所。这里是健康监控中心的总部，陈医生说道。我们所做的工作比您想象的要复杂得多。走进建筑内部，我看到了一个完全出乎意料的场景。明亮的大厅里，很多人在正常的工作和生活，有人在阅读，有人在锻炼，有人在聊天。这些人的年龄和背景各不相同，但是他们看起来都很健康，很正常。这些人就是那些被处理的目标吗？我问道。是的，但是处理并不意味着您想象的那些可怕的事情。陈医生解释道。请跟我来，我详细给您介绍一下我们的工作。他带我来到一个会议室，墙上挂着一块巨大的显示屏，上面显示着密密麻麻的数据和图表。李先生，您知道2019年到2023年的那场全球疫情吗？我点点头。那场疫情让我们意识到，传统的疫情监控和预防手段存在巨大的局限性。当疫情爆发时，我们往往只能被动应对，而无法提前预防。
陈医生指着屏幕上的数据继续说道：智能健康监控系统就是在这种背景下诞生的。我们通过分析大量的体温数据，可以提前发现可能的疫情苗头，甚至是一些罕见疾病的早期征象。但是那些被处理的人，他们确实被我们带到了这里，但不是因为要伤害他们，而是因为他们的身体出现了一些我们需要深入研究的异常情况。陈医生打开一个文件夹，里面是详细的医疗报告，比如您之前看到的案例 HC2024-0156，那位李先生的体温数据显示，他可能感染了一种未知的病毒。我们将他带到这里进行详细检查，最终发现他确实携带了一种新型病毒，但是这种病毒对人体并没有危害，反而可能对某些疾病有治疗作用。那个记者张某某呢？陈医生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张先生的情况比较特殊，他在调查我们项目的过程中，意外接触到了一些实验性的病原体。为了他的安全，也为了防止病原体扩散，我们不得不将他隔离。但是他现在很健康，而且正在协助我们完善监控系统的透明度。他指着大厅的方向，您刚才看到的那些人，都是我们项目的参与者，有些是因为健康异常被我们发现的，有些是主动加入我们研究的志愿者。他们在这里接受健康监控和治疗，同时也帮助我们改进系统。我开始感到困惑，但是为什么要瞒着大众？为什么不公开这个项目？因为公众对于健康监控存在很大的恐惧和误解。陈医生叹了口气，如果我们公开说要监控每个人的体温和健康数据，会有多少人愿意配合？但是如果发生了新的疫情，这些数据可能就成千上万人的生命。陈医生的解释让我的恐惧减轻了一些，但是新的疑问随之产生。那我每天深夜3点测量出38.7摄氏度的异常体温，代表什么？陈医生调出了我的详细健康档案。您的情况很有趣，38.7摄氏度这个数字并不是真实的体温，而是一个信号。信号，我们发现您的身体在特定时间段内会产生一种微弱的电磁波动，这种波动会影响电子体温计的读数。经过分析，我们认为这可能与您长期从事编程工作，接触电磁辐射有关。他指着屏幕上的一些复杂图表。更重要的是，这种电磁波动可能是某种疾病的早期征象。我们希望能够深入研究，找出背后的原因。那楼上的咳嗽声呢？那是系统测试时产生的音频回馈。您的体温计在上传数据时，偶尔会接收到其他设备的信号干扰，产生音频输出。我们已经在修复这个技术问题。陈医生的解释听起来很合理，但是我依然感到不安。现在，你有2个选择，他继续说道。第一，您可以选择离开，我们会删除所有关于您的监控数据，您的生活会回到正常状态，但是您必须签署保密协议，不能向任何人透露今天看到的一切。第2个选择呢？您可以选择留下，成为我们项目的正式参与者，我们会为您提供最好的医疗监控和健康保障，同时你也将帮助我们拯救更多人的生命。我沉默了很久。如果我选择离开，您真的会删除我的所有数据吗？当然，我们承诺保护每个人的隐私权，但是如果我身体真的有问题，您不监控的话，我可能会。
这就是您需要考虑的问题。”陈医生说道，“我们的监控系统确实发现了您身体的异常。如果您选择离开，我们无法继续为您提供预警和治疗，风险需要您自己承担。这是一个艰难的选择，留下意味着放弃隐私，但是可能挽救生命；离开意味着重获自由，但是可能面临未知的健康风险。”我想起了那些在大厅里看到的人，他们看起来都很健康，很正常。也许这个项目真的是为了拯救生命，而不是为了控制和伤害。但是我也想起了那些被标记为已处理的案例，以及系统对我的威胁等级评估，这些都让我感到恐惧。我需要时间考虑，我最终说道。当然，但是我们希望您能在明天之前给出答案。陈医生递给我一张名片，这是我的联系方式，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联系我。今晚您可以住在这里，我们有专门的客房。明天一早，如果您决定离开，我们会安排车送您回家。那一夜，我躺在健康监控中心的客房里，辗转反侧，无法入眠。房间很舒适，设施齐全，但是我总感觉有什么地方不对劲。墙上的通风口似乎在轻微的震动，床头柜上的水杯里偶尔会冒出细小的气泡。凌晨2点，我悄悄起床，决定到处走走。走廊里很安静，只有微弱的应急灯光。我沿着走廊慢慢前进，发现了一些之前没有注意到的细节。墙上的摄像头比普通建筑要多得多，而且每个房间的门都有电子锁。我来到白天参观过的大厅，发现那里依然有人在活动。一个中年男人坐在沙发上看书，一个年轻女孩在跑步机上锻炼。但是当我仔细观察时，发现了一个令人不安的细节：那个男人翻页的频率完全一致，每隔30秒翻一页，就像是在执行某种程序。而那个女孩的跑步节奏也是机械般的规律，完全没有正常运动时的变化。我悄悄走近那个男人，发现他的眼神空洞，瞳孔略微放大。更可怕的是，他的太阳穴上有一个很小的针孔，周围的皮肤略微发红。我的心脏开始剧烈跳动。这些人不是正常的，他们被某种方式控制了。我立即转身想要离开，但是身后传来了陈医生的声音：“李先生，您不睡觉，在这里做什么？”我转过身，看到陈医生站在大厅入口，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但是他的眼神中有一丝我之前没有注意到的冷漠。我睡不着，出来走走。我尽量保持镇定。是吗？那您有没有发现什么有趣的事情？他的问题让我更加警觉。他显然知道我在观察那些人。没有，我只是觉得这里的环境很好。陈医生走向我，笑容依然温和。李先生，其实我们昨天的谈话还有一些内容没有说完，您想不想听听更完整的真相？我点点头，但是暗中观察着周围的情况，寻找逃跑的路线。我们的健康监控系统确实在拯救生命，但是方式可能比您想象的更加直接。他指着大厅里的那些人，这些人都曾经面临各种健康危机，有些是疾病，有些是心理问题，有些是遗传缺陷。传统的医疗手段对他们来说效果有限，所以我们开发了一种更加先进的治疗方法，
通过精密的神经调节，我们可以直接控制人体的生理和心理状态，从根本上解决健康问题。我的血液变得冰冷。您是说洗脑？不是洗脑，陈医生纠正道，是优化。我们优化了他们的生理功能，消除了疾病和痛苦，让他们获得了最佳的健康状态。但是他们还是他们自己吗？当然，他们保留了所有的记忆和基本人格，只是消除了那些导致他们痛苦的因素。您看，他们多么平静，多么健康。我看着那些优化过的人，感到深深的恐惧。他们确实看起来很健康，但是已经失去了作为人最重要的东西——自由意志。您现在的身体确实存在异常，如果不及时治疗，可能会发展成严重的疾病。陈医生继续说道，我们的优化程序可以完全解决这个问题，让您获得更加健康、更加快乐的生活。我拒绝，我坚定地说道。您确定吗？陈医生的笑容消失了。您的选择将会影响很多人。如果您离开这里，向外界透露我们的项目，会有更多需要帮助的人失去获得治疗的机会。而且，您真的认为自己能够离开吗？他的话让我意识到，我从一开始就没有真正的选择。陈医生的话音刚落，大厅里的那些优化过的人同时停下了手中的动作，转身看向我，他们的眼神依然空洞，但是行动却变得一致而有目的。我知道，我必须立即逃跑。我假装镇定地说道，我需要回房间取一些东西，然后给您答复。当然可以。陈医生的笑容又出现了，但是他做了一个手势。那些优化过的人开始缓缓向我包围过来。我转身朝客房方向走去，步伐尽量保持正常。但是当转过第一个拐角后，我立即开始奔跑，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他们开始追我了。我对这个建筑的结构并不熟悉，只能凭直觉寻找出口。走廊似乎无穷无尽，每个拐角后面都是相似的景象。更可怕的是，我发现无论我跑到哪里，墙上的摄像头都在跟踪我的动作。突然，前方出现了一扇紧急出口的标志。我用力推门，但是门被锁住了。电子锁的红灯在闪烁，显示权限不足。身后的脚步声越来越近，我环顾四周，发现旁边有一个消防栓。我打碎玻璃，拿出消防斧，用力砸向电子锁。几下之后，锁被砸坏了，门终于打开，外面是一个楼梯间。我飞快地向下跑，但是当我跑到1楼时，发现所有的出口都被封锁了。透过玻璃门，我可以看到外面停着更多的黑色车辆，更多的工作人员在等待。我被困住了。这时，我听到了楼梯间里传来的脚步声，他们已经追到楼梯里了。我必须找到其他的逃生路线。我想起了白天参观时看到的那些通风管道，也许可以通过通风系统逃出去。我返回楼上，找到了一个维修间，里面有通向通风系统的入口。我爬进了狭窄的通风管道，管道里很黑，空气稀薄，我只能凭借微弱的应急灯光摸索前进。爬了很久，我终于看到了前方的亮光，那是一个通向外部的出风口。我用力踢开格栅，
从3楼高的出风口爬了出来。外面是建筑物的侧面，没有人守着。我沿着排水管道滑到地面，然后迅速逃离了这个地方。逃出健康监控中心后，我没有回家，而是直接去了市区最繁华的地方。我知道，在人多的地方相对安全一些。我在一家24小时营业的网吧里，用现金开了一台电脑。我必须把今晚看到的一切公布出去，阻止这个邪恶的项目继续进行。我登录了几个大型论坛和社交媒体平台，详细描述了智能健康监控系统的真相，以及那些被优化的人的可怕状况。但是让我绝望的是，我发布的所有内容在几分钟内就被删除了。无论我换多少个平台，使用多少个账号，结果都是一样的。他们的影响力比我想象的更大。正当我感到绝望时，网吧里的电视新闻吸引了我的注意。本台记者获得消息，市卫生部门正在调查一起涉及非法人体实验的案件。据举报人称，某健康科技公司在未经授权的情况下，对市民进行大规模健康监控，并涉嫌进行非法医学实验。电视画面显示的正是我刚刚逃离的那栋建筑。新闻继续播报，目前已有多名受害者站出来指控，警方正在对该公司进行全面调查。市民如发现相关线索，请及时向警方举报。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难道已经有其他人发现了这个项目的真相？我立即拨打了新闻中提到的举报电话。您好，我是今晚从健康监控中心逃出来的李明，我有重要信息要提供。电话那头的警官听了我的叙述后，要求我立即到最近的派出所接受保护和调查。2小时后，我坐在派出所的会议室里，面对着几名警官和一位自称是市卫生部调查组的官员。李先生，您的情况我们已经了解了，调查组官员说道。实际上，我们对这个所谓的智能健康监控系统已经调查了几个月。您不是第一个逃出来的人，之前还有一位张先生，就是您提到的那个记者，他是我们派进去的卧底调查员。原来张某某并不是真的被处理了，而是在执行秘密调查任务。那些被优化的人呢？他们真的被控制了吗？是的，这是这个案件最可怕的部分。官员的表情变得凝重，他们使用了一种实验性的神经调节技术，可以改变人的思维和行为模式。虽然声称是为了治疗疾病，但实际上是在进行非法的人体实验。我们已经联合多个部门，准备对这个组织进行全面打击。您提供的信息对我们的行动非常重要。第二天早上，新闻报道了一起震惊全市的案件。经过连夜行动，警方成功捣毁了一个打着健康监控旗号进行非法人体实验的犯罪组织，现场解救出47名受害者，抓获犯罪嫌疑人23名。电视画面显示，那些我见过的优化过的人正在接受医疗救治，虽然他们的眼神依然有些空洞，但是医生表示，通过专业治疗，他们有希望恢复正常。陈医生和他的团队被警方带走时，他看起来依然很平静，甚至还对着镜头微笑，但是他的眼神中透露出一种令人不寒而栗的执着。他真的相信自己在做正确的事情。案件结束后的1个月，我收到了市卫生部的一封感谢信，以及一笔不小的奖金。他们说，我的勇敢举报
拯救了很多人的生命和自由。但是，这次经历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心理阴影。我再也不敢使用任何智能健康设备，甚至连智能手机都换成了最基础的功能机。最让我不安的是，在清理那些体温计的过程中，专家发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事实：我的身体确实存在一种罕见的基因变异。这种变异在未来可能会导致严重的疾病。换句话说，陈医生说的部分内容是真的。这让我陷入了深深的矛盾。如果没有那个邪恶的监控系统，我可能永远不会知道自己身体的异常。如果我选择了接受、优化，也许真的可以避免未来的疾病。但是，代价是失去作为人的自由和尊严。现在，我定期到医院进行检查，密切关注身体的变化。医生说，虽然存在风险，但是通过正常的医疗手段，完全可以预防和治疗可能出现的问题。我选择了困难但正确的道路，承担风险，保持自由。有时候我会想，在这个科技越来越发达的时代，类似的事情还会发生吗？当我们为了安全和健康而放弃隐私和自由时，界限在哪里？每当深夜时分，我依然会习惯性地看看时间。如果正好是凌晨3点，我就会想起那个显示38.7摄氏度的体温计，想起那个几乎改变我整个人生的数字。那个数字提醒我，科技可以是天使，也可以是魔鬼。